时间结掉了，这次有2台车，赶紧拍完啦。2台车，那是不是可以来比0-100了？欺负我这体重，车费定拉是吧？女士们、先生们，早上好，欢迎来到五马硬碰硬特辑之迪姐特辑。在我左手边这一台日产轩逸是今天的首类者，作为市场的常青树，它几近年来的销量足以让对手汗颜。在我右手边这一台比亚迪秦 Plus 是今天的攻类者，作为市场的后来者，它带着杀手锏来势汹汹，也足以让对手发颤。一台是合资车，一台是国产车，一台是老牌劲旅，一台是后浪担当，一台想守住燃油轿车市场，一台想颠覆燃油轿车市场。那么问题来了，轩逸和秦 Plus。新老对撞，谁又会成为最后的优胜呢 ？Round 1。保守又不保守，轩逸的外观就是有这种割裂的矛盾感。它是不保守的，相比于以往日系车偏稳妥的设计取向，这代轩逸为了改变还蛮用力的，但同时它又是保守的，个性是不存在的。它更像是日产再次把我们熟悉的、已经能完全接受的设计风格和元素放在了一台紧凑型车上，以至于当我们提起轩逸的时候，小天籁的名号总能如影随形。相比之下，秦 Plus 的外观设计呢更为年轻时尚、大气动感。目前主流消费者所喜欢的颜值特性，它几乎都囊括了。从设计的角度出发，秦 Plus 可能会比轩逸更讨喜。从浮雕式设计的汉字 logo 到 Build Your Dream 的字母美标，从龙甲格栅到箭羽式的 LED 前大灯等等等等。从秦 Plus 身上，我们可以看出比亚迪的设计正在经历一个由中国风向国际范延展的过程。它不像轩逸那样保守克制，它有思考、有创新，而这些呢是我们暂且不能从轩逸身上看到的。Round 2。尽管相比起上一代车型，这一代的轩逸的内饰设计已经更符合时下的潮流了，但在脑海中搜索一会形容词，我能想到的词依旧是保守。无论是中控造型、内饰配色，还是细节设计、车机 UI， 它都贯彻着传统轿车的内饰设计思路。轩逸选择了贯彻传统轿车的那套内饰设计思路，而秦 Plus 则选择了去颠覆它。同样是悬浮式的中控屏设计，但无论是尺寸大小还是显示效果，它都要优于轩逸。加上呢，它是可以旋转的，这样它的可玩性呢又更高了。而在我看来，它和轩逸最大的不同呢，就是这块悬浮式的液晶仪表了。仪表显示的形式能玩出更多的花样了，而且让整个车的科技感也有了很大的提升。除此之外呢，秦 Plus 在中控线条和内饰配饰上也是玩出了颠覆感的。和现在大多数的新车一样啊，它主打简约风格，但区别于平铺直述式的平直线条呢，秦 Plus 的中控设计运用了很多曲面设计来营造层次感和舒适感。同样的，区别于非黑即白的内饰配色，秦 Plus 提供了行云蓝和流水棕2种颜色供消费者选择。行云流水，有新国潮那味儿了。至于像虚拟按键的视觉科技感和实体按键的操作便捷、孰轻孰重，这种哲理性的世界难题，在秦 Plus 之内就没必要纠结了。互联科技都被集成了在这块12.8英寸的智能悬浮大屏上。配置功能呢又被集成到这块 BYD HUT 中央控制区，视觉美和便捷性，秦 Plus 都做了很好的平衡。对比完这2台车的外观跟内饰呢，我觉得给我的感觉就是，相比起轩逸，秦 Plus 更加时尚、新潮、有特色。这刚好也对应了他们的身份。轩逸呢更像是一个保守主义者，而秦 Plus 呢更像是一个市场的颠覆者。Round 3。换代后的轩逸搭载的是进化后的 HR16发动机。为什么说是进化？因为发动机的型号没变，但发动机的功率和扭矩都有小幅度的提升。最大功率139马力，最大扭矩169牛米。与之匹配的是 CVT 变速箱。自吸的输出特性呢，赋予了轩逸灵敏轻快的起步。这样的设定呢，也很容易给人一种它好像动力不错的错觉。但事实是，受限于发动机小排量和自吸的设定，轩逸的持续加速能力很有限，在加速后段会有些力不从心。说白了，成也自吸，败也自吸。轩逸的优势呢，在于自吸能给它带来很好的流畅性和平顺性，你可以很惬意的去开它，这很符合它家用车的定位。但与此同时，因为缺少爆发力，当你想爽一把来脚的时候，它只会让你徒生失落。即便你切换到了 S 档，也无济于事。这一点可能跟追求激情的年轻人会背道而驰了吧。在设计层面，秦 Plus 的表现分拉满，但其实动力才是它的核心武器。它搭载了主打经济性的 DMI 超级混动技术，这项技术的核心部件之一就是霄云插混专用1.5
1.5升高效发动机。据官方的数据表示，这款1.5升发动机的热效率可高达43.04%。对，你没有听错，就是43.04%。也就是说，丰田之前一直保持的量产最高热效率记录，就这么给比亚迪给破防了。在亏电情况下，油耗仅为3.8升，而同场竞技的轩逸呢，官方油耗是4.9升。日系车省油，国产车费油。 在秦 Plus 这样的刻板印象可能就要被打破了。而除了省油之外，秦 Plus 采用超级混动技术，优势在于燃油车和新能源车的优点，它都可以两头占。一来它不依赖充电，在满油满电的情况下呢，续航可以超过1000公里，不会有续航焦虑或者充电痛点。二来秦 Plus 呢可以享受到新能源车动力强劲、质感平顺和经济性好的输出特性带来的红利。说白了，秦 Plus 很好的运用了发动机跟电动机这套组合拳的优势。电动机低速扭矩大，起步和低速阶段让它担当起了动机的角色，可以让车辆获得更快的动力响应、更顺的起步过程以及更好的静音表现。至于搭载的霄云插混专用1.5升高效发动机呢，则对动力输出和续航里程都有加成。回到最初的那个问题，轩逸和秦 Plus 新老对撞，谁是最后的胜者呢？其实对比之后，我们不难发现，现在轩逸擅长领域，例如油耗，秦 Plus 反而后来居上；轩逸不擅长的领域，例如车机系统，秦 Plus 也进行了针对性的降维打击。所以，你懂我意思吗？不过这场 PK 除了让轩逸和秦 Plus 决出高低之外，我们还有惊喜的发现，秦 Plus 展现出了通杀燃油车和混油车的实力，以技术提升续航狙击混油车，又以技术降低油耗狙击燃油车。车圈最强新秀燃油轿车颠覆者，是他了吧？那么问题又来了，这个车圈最强新秀会不会在售价上也给到我们惊喜呢？目前呢，这台车的售价呢是还没有公布的，但从其他秦2位家族成员看来，我猜它的售价应该会是13到16万之间吧？你觉得呢？你不是想比一比吗？要不我开秦 Plus， 你开轩逸，咱们来比试一下油耗跟续航。比什么比啊？收工啦，吃饭了，你不会饿的吗？你这体重再费油，秦 Plus 3.8升的油耗，超1000公里的续航，谁敢跟你比啊？神经！ Give him two lips like roses and clover.